时年18岁的小龙女吴卓林，今年4月份与32岁的女友 Andy 前往加拿大定居生活，两人一手一脚创办了自己的摄影公司。自离开香港后，吴卓林与女友也越发高调，时常在 IG 上晒照秀恩爱，似有意通过小龙女这个个人 IP 为自家公司做宣传。日前，小龙女吴卓林就在 IG 上传了三张照片，画面中吴卓林与女友 Andy 一起出镜，两人均以粉红与粉蓝的衣服发色亮相，吴卓林依偎在女友的肩上，两人双双闭上了眼睛，情侣照姿势怪异，似乎很享受这一刻的时光。另外两张照片则露出了两人拍情侣照的背景，只见吴卓林与女友 Andy 在糖果店门口拍合照，两张照片吴卓林都在舔食深红色的糖苹果，吃苹果的姿势怪异，女友 Andy 则在站在一旁，并留言写到 YOURFIRSTCANDYAPPLE。 自愈妈妈吴绮莉闹翻后，吴绮莉为了让女儿回家，直接 cut 掉了吴卓林的生活费。刚刚到加拿大时，吴卓林因为签证问题不能去打工，险些沦落到露宿街头，还爆出在加拿大超市寻夫的消息。好在问题最后都解决了，吴卓林也与女友 Andy 开了自己的摄影公司，总算是翻开了在加拿大的生活新篇章。虽然吴卓林与女友都是网红，但两人的实力和号召力有限，加上工作室又开在偏僻地区，开业一个月来经营状况十分惨淡，完全是坐吃山空的状态。为了将摄影公司维持下去，吴卓林与女友 Andy 索性主动出击，早前还带上一堆珠宝首饰，与女友 Andy 一起合拍了一组大尺度情侣照，想要通过自己的影响力并他踢了某品牌账号，将工作室的招牌打出来，无奈首战失败，吴卓林的小聪明并没有得到品牌回应，于是乎卓林决定跟女友越挫越勇，一步一个脚印，再度合拍情侣照，希望能够接到一些广告，帮补一下摄影工作室开支。小龙女吴卓林离家半年，大家最关心的就是吴绮莉吴卓林的母女关系有没有修补回来。上个月吴绮莉生日，吴卓林亦没有献上祝福，早前吴绮莉晒开工作，同样也避谈吴卓林，想必两母女的关系还在僵着。虽然吴卓林晒出的照片有些辣眼睛，看不清楚他想表达的艺术含义，但无容置疑，小龙女现在是在靠自己的双手生活，尽管一开始并没有那么顺利，希望她能够坚持下去，越做越好。